图片的部分我们目前影像放进来，好，如果你要让它有一些变化，你可以像这样子加入一些外观，好，比如说 rounded 就是圆角，让图片有圆角效果。那如果是 rounded circle 就是椭圆形，好，椭圆形的轮廓。那 image fluid 就是代表响应式，好，那另外一个是缩图，好，而且也有响应式，好。那如果想让图片靠左或靠右，好，用的是 float。啊，使用的是 start 跟 end。如果要让图片居中对齐，这是让图片居中对齐，好，所以大家要另外给这样子的一个内容。那我们刚刚已经把这个文字部分了解完了，好，所以到了第5页，我们就是针对图片，所以要请大家帮我做一件事情，好，你直接帮我把第4页存到第5页，盖掉它就好了。直接把第4页内容另存到第5页，好，这样大家就不用再重新做版面跟文字，好，所以档案另存，好，当然你原本第4页你要先存一下，好，然后再帮我另存盖掉第5页，这样就好了。这样子你第4跟第5都是相同的内容，好，只差别说我们在第5页要做那个图片啦，好，要安排图片进来，好。那到这边，好，如果这个动作做完，你现在开的是第5页喽，好，你现在开启的是第5页，好，然后在这边大家帮我把影像放进来，好，放在哪里呢？放在段落的下方，好，就放在段落下面，好，那大家就利用 image 这个标签，啊，加上 tab 键，然后就帮你带入2个属性，一个是 src， 一个是 alt， 好。那我们在这个资料夹里面本来就有准备2张图，所以大家就选 P1、P2 就好了。好的，这样子我们就顺利的把这个影像，好，利用 image， 好，就是连接进来，好，那你存档之后所看到的画面应该会像这样子。很清楚，好，我们有一张已经跑出去了，这一张就是这个室内设计这一张。为什么说它跑出去呢？以文字所呈现的范围来理解，它的宽度其实是到这里，但是如果你图片太小或太大，它其实都会溢出去，而且不见得有响应式的效果。好 ，OK， 好，所以我们要搭配刚刚前面认识的。这张影像，如果你想要让它有圆角，那我们就加上 place。